出埃及記第15章，摩西的歌。迄時，摩西甲以色列人對上主唱這首詩歌。我要對上主唱歌，因為伊大勝利，伊將戰馬甲馬兵車落海。上主是我的快樂，我要唱歌稱讚。伊甲我解救。伊是我的上帝，我要稱讚伊。伊是我列祖的上帝，我要尊崇伊。上主是戰士，上主是伊的稱呼。埃及王的戰車甲軍兵，上主甲因迄佇海呢。埃及王特選的軍官攏沉落紅海，大鷹吞滅因，因親像石頭沉到深的所在。上主，你的正手有無比的權能。上主，你的正手拍喙對敵，你發出大威力，車刀遐會起來攻擊你的。你發出大獸氣，燒毀因親像燒麥果。你鼻孔的氣，互水稱懸，互大水貼規堆，海真深的水堅凍。對敵講，我要對因，要入著因，我要分戰利品來祝我的心願，我要背刀甲因消滅。你一個奔風，海水就甲因淹死，因親像煙沉落大水。上主啊，淨神明倒一個會當甲你比？倒一個親像你神聖威嚴？通敬畏，受稱讚，行奇事。你伸出正手，地就甲因吞滅。你用慈愛帶你救贖的子民，你用權能帶因進入你聖的所在。列邦瞥見就裊裊竄，住佇非利士地的，互痛苦包圍。迄時，以東的族長驚嚇。摩押的英雄皮皮竄，住佇迦南地的驚甲破膽，戇影驚嚇包圍因。上主，因為你的大權能，因親像石頭袂震動，聽候你的子民經過，聽候你贖回的子民過去。你要帶因入去你產業的山，甲因栽培。上主，遐是你為家己準備要徛起的所在。主啊，就是你的手所建立的聖所。上主要做王直到永遠。米利安的歌。埃及王的戰馬、戰車甲馬兵跋落海的時，上主予海水恢復原狀，甲因淹沒。毋過以色列人佇海中行踏地。亞倫的大子女先知米利安手提玲瓏鼓，眾婦女嘛提玲瓏鼓，缀伊哪拍鼓哪跳舞。米利安回應唱講：恁著唱歌稱讚上主，因為伊大勝利，伊將戰馬甲馬兵車落海。苦水變甘。摩西帶以色列人對紅海向前行，到蘇尼的曠野，因佇曠野行3日，找無水。到瑪拉的時，瑪拉的水話苦，袂啉得。因甲迄個所在叫做瑪拉。人民埋怨摩西，講：阮要啉啥？摩西就求叫上主，上主指示伊一丛樹仔，伊將迄丛樹仔迄佇水裡，水就變甘。上主佇遐為着因定規律甲命令，佇遐甲因考驗。上主講：恁若注意聽我上主恁的上帝的話，做我看做正直的事，真正聽嘆我的誡命。遵守我所有的規律，我就袂予埃及人治着的病佇恁的身上發生。
因为我是伊甸恁的上主。因到以林，伫遐有12个水泉，70丛的樟树，因就伫遐的水边扎营。